咳嗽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这里是佩奇的家。我是一个小仙子，真是个吵闹的小仙子。妈妈，我要用魔法把你变成一只青蛙。哦，天哪，千万不要！要是你把我变成了青蛙，那我就得独自生活在池塘里了，我会非常难过的。妈妈不用担心，只是假装一下而已。我知道，佩奇，我也是假装的，所以我才使眼色。什么？当有人闭上一只眼睛的时候，那就是使眼色，意思是他们的行为都是装出来的。所以说，你只是假装很难过是吗？是的，我只是开了个玩笑。啊，所以你就是想要开个玩笑而已。但是这个玩笑一点都不好笑。谢谢佩奇。斑马苏怡来找佩奇一起玩。你好，苏怡。你好，佩奇。苏怡带着她的玩具猴子。猴子说：“呜呜呜，去我的卧室里玩吧。”你今天还好吗，猴子？哦，天哪，猴子咳得非常厉害。猴子并没有咳嗽，是你在咳嗽。不是的，猴子咳得非常厉害。你为什么要眨眼睛，佩奇？因为我在使眼色，就像这样，闭上一只眼睛。为什么？使眼色就是在告诉别人这是假装的。猴子它确实咳嗽了。哦，是个游戏呀。乔治来了。乔治医生，我跟你说，猴子咳得非常厉害。请问乔治医生，你有什么好的建议来治疗咳嗽吗？乔治，这都是假装的，所以我们才会使眼色。睡觉觉吧。好建议，乔治医生。猴子现在必须得睡觉了，而且也不可以看任何电视节目。在他恢复健康之前，也不可以去外面玩。谢谢你，乔治医生。猪爸爸下班回家了。我回来喽！你好啊，猪爸爸。爸爸，猴子他生病咳嗽了。乔治医生告诉我们要让猴子卧床休息，而且还不能看电视。现在猴子已经感觉好多了。你们的眼睛不舒服吗？没有，爸爸，我们在使眼色呢。哦，意思是这是假装的。哦，明白了。真是太聪明了！你们今天学会了使眼色是吗？是的。其实今天我也学习了一些新的东西，我学会了像海盗一样说话。哈哈，吉姆小子吓了我一跳。爸爸，你为什么要学海盗说话呢？跟你们说，我辞掉了旧工作，找了一份当海盗的新工作。猪爸爸，这事你不应该先跟我商量一下吗？爸爸在开玩笑了，妈妈。吓了我一跳。哦，可怜的猪爸爸。哦，其实没什么。我刚才不该学海盗的口气说话的。爸爸，你是在假装咳嗽吗？不是的，佩奇，我想我这是真的咳嗽。睡觉觉吧。没错，乔治医生说了，直接卧床休息，而且10年之内都不可以看电视哦。哦，天哪，听起来很没意思。我倒是有一个更好的办法治疗咳嗽。哦，你摆动你的2只耳朵，跳上跳下，然后模仿鸭子叫，嘎嘎嘎嘎嘎。什么？嘿嘿嘿，妈妈，你使眼色了。吼吼，原来你在开玩笑啊！猪妈妈喜欢开玩笑，大家都喜欢开玩笑。